原来有缝隙啊，缝隙还真是不理想啊。原来缝隙是这样啊。哦。我史上柴莲自强号看到最大的缝隙在这里。看来这个零件就是黄的。把自己关在柴莲子讲号的车厢连接处里面，不会是一个好主意。为什么柴莲子讲号的缝隙那都那么多洞啊？算了。哇！原来这里也有洞。